你是南菜饭。搭肩画虾北神探南菜饭，侯友宜、韩国瑜北高连线拍宣传片拉抬气势。从台湾头到台湾尾，正义的人民，觉醒的人民，甚至握着手看起来惺惺相惜。侯友宜、韩国瑜就像拜把好兄弟，网友哭手似乎就连赚钱这件事默契也十足。先看看文化大群馆宿舍争议，侯友宜妻子挂名董事长的幼育公司将大群馆租给文化大学，光租金收入就超过3亿元。但幼育公司又把大群馆分成99个门牌，巧妙避开缴税门槛，房屋税1毛都不用缴。侯友宜还被说是超会赚的包租公。再来看看他的哥俩好韩国瑜，或者是个卖菜的，满脸清苦啊。打选战不断营造清苦形象，但似乎不是这么一回事。位在云林的贵族学校维多利亚中小学校地5.9公顷，创办人就是韩国瑜，靠友情价向台糖承租土地，1年租金只要172万，算一算，一坪年租金只要95元，月租8块钱，租期却长达50年。对比1年学费收入至少2822万来看，这生意几乎稳赚不赔。甚至还有网友作图直说，一个躺着赚3亿，另一个便宜租金办学校。北租公南校董嘲讽这对哥俩好。老县长啊，我们大家keep up的，做了很多的不实的指控。我刑求了徐自强吗？老县长，我的财产没申报吗？老县长，一个把房子那隔得那么小，那剥削学生；一个是用超低额的租金取得土地盖贵族学校，真的蛮像的。虽然侯友宜反呛是不实指控，但两人相似处可不止这些。1989年，侯友宜参与围捕郑南榕，下令攻坚，100多名员警全副武装，就为了抓手无寸铁的郑南榕。最后，郑南榕自焚，被解读就是侯友宜相逼太甚，当了反民主的助攻手。如果当上高雄市长，是所有高雄街头，政治的抗议、意识形态的请愿，全部不准。都不准0。韩国瑜节目专访也脱口而出内心话，禁止人民上街头，同样也被批评是反民主。就连这件事也是有默契，一个当立委时使用暴力翻桌打人，一个则是帮涉嫌收贿官收的议员站台力挺，完全不避嫌。但选举打到现在，韩国瑜俨然成了国民党新太阳，全台走透透，到处帮人站台。侯友宜现在也想沾光，两人合体壮大声势，但事实上却是反被伤害。侯友宜反而声量变小。然后呢，韩国瑜就窜起，把所有的声量吃掉，侯友宜的负面的声量增加比这个苏贞昌多很多啊。侯友宜的如意算盘被数字直接打脸，不但无法创造加成效果，韩国瑜频频失言，反而拖累侯友宜。现在侯友宜、韩国瑜凑在一起，也让人更加看得出这对哥俩好似乎真的有许多共通点。30讯广大冯周凯台北报道。